呢套片同我好有關係嘅。第一個嘅真人版嘅紀錄片咧，亦都係真正傳播嘅第一個嘅電影咧，就喺我同埋我班嘅同工好大膽，真係唔知道會發生啲咩事情，同阿 Rolander 同埋 SK 一齊去商量，希望能夠用呢一個嘅故仔真人真事去祝福更多嘅人。最初的那個版本叫做咒助變祝福，這麼多年之後，21年之後，我看到這麼多人受到這個的真人真事的祝福，而今天再看見到這個祝福繼續的延續，我很感謝神。這件真人真事不是一時之間，這個是真的一個神蹟，因為它可以延續20多年。SK 他說他要找數，我想我們每一個人都要去向神負責的，將我們的咒助變成祝福，去祝福別人。我覺得是很真實咯，因為可能平時我們有一些很 stereotyping 的啦，福音電影他們是哇很多東西會不會太過濫情呢，覺得，但其實你看完其實神就是這麼 dramatic 的事咯。那我看這個故事開頭我都會看嚇，真是這麼堅嚇，用一些即是阿澤澤可以這樣去這麼厲害那些數學啦，甚至用一些文字去表達自己咯。那我想即是神就是有這個的安排咯。那還有我覺得個故事其實講了譬如 Rolander 啦，即是他怎樣去照顧仔的困難，還有真的我們很易人生裡面就是有這件事，有時都會有種質疑啦，會離棄過神啦，但是真的神會永遠有一些安排你是估不到的，也都很感動是有一些不同的事給我們的經歷，可以去跟神的關係可以再親密。看完這個清水變酒就很感動，特別看見父母的愛在當中，也都很感受到神在親自的當中保守和帶領，所以很希望這套電影都能夠祝福更多家庭。非常好，都很感受到父母對子女的愛，特別在這個的真人真事這個的劇情裏面呢，都看到真是上帝的愛和恩典很奇妙的，在這個遇到這麼大困難的家庭彰顯的神蹟，非常感動，都相信這部片都是可以祝福到很多的有自閉症家庭，特別他們面對很多壓力，面對很多不開心，我相信這部電影是帶給很多家庭很多的祝福，也都是提醒很多基督徒啦，我們應該是將眼睛都是放在一些有需要我們關心關懷的人身上邊，也都是盡我們的能力啦，來到去幫助或者關懷，或者我們各個人都有我們不同的能力和資源，都希望可以幫到這些有需要的家庭，讓神得到榮耀。我們拍這個清水變酒的時候，一直想著可以祝福到人，其實我不知道行不行，但是呢在這套我們今次這兩場的叫做首映禮之後呢，是有很多很多人給我的 feedback， 就是他們很觸動，有很多位置令到他們有感動，那我想已經在當中已經上帝已經做了一些事，我已經很感激了，而且我看到我們整個團隊呢在為這件事上面的付出，我都特別感謝上帝給我們真正傳播這個團隊可以在這件事上面做到這麼合一的事，感謝主。我很開心很感恩，因為出了來那個戲的感覺我想是都挺好的，而且我想觀眾看的時候都有那份感動在這裡，特別看到即是林欣有一場戲說要跟兒子自殺，或者是 他在個電話上說本來呢都絕望了，想著當兒子是一個寵物放在家養，那怎樣做最後呢兒子居然懂寫 Bye bye I love you， 那件事我想是很感動，那你都剛才看見觀眾看的時候其實都很投入，那我都感恩咯，多謝主給我有這個機會去做這個拍這個戲咯。那很開心，因為真係嗰套片出咗嚟啦，《清水變酒》呢套片，咁咧就變咗係睇到嘅反應都好好啦。
咁特別係我當我見到好多服侍咗佢好多年嘅一啲小朋友成長咗都一齊嚟睇，咁同埋係睇翻佢自己嗰個真實嘅表現。咁佢而家都係喺即係一般嘅學校裏邊讀書啊咁啊。咁佢又叫我做黃爸爸嘅，咁啊攬住我喺度，我都同佢即係好感恩啊。睇住佢哋嘅成長，咁我希望盼望咧呢套片可以係祝福到更加多嘅家庭。咁一杯涼水嘅侍奉，但係真係希望可以係達到係祝福更多嘅人。好開心啦，因為睇住第一就係優化咗我哋兩個嘅形象啦，將佢保留落嚟。第二就係、好感恩，就係喺呢個清水變酒裏邊咧，係補足咗之前我拍兩個見證集咧，因為都比較 focus 喺我嗰度啊，即係訪問我喺我的角度出發啦。咁但係呢一個清水變酒咧，就會比較雲巡啲啦，即係會睇埋爸爸嗰方面嗰個嘅內心世界嗰個感受啊，嗰層面係有機會去睇翻SK 佢當時嗰個感受咯。依個係之前冇嘅，所以我自己覺得係真係好感恩，可以即係讓佢即係讓可能讓好多爸爸都會有幫助咯。咁同埋希望神使用呢一個清水變酒可以祝福更多的人，同埋可以帶俾一啲喺絕望、喺困境裏邊嘅人有更多嘅希望，睇到神係咁真，係有出路嘅。其實今次睇翻呢套戲咧，最深嘅感受就係原來當大家以為係我哋生命入邊嘅終點嘅時候，往往其實係一個祝福嘅起點。咁呢樣嘢對我嚟講，無論我睇幾多次，都是有一個很大的鼓勵和希望。我希望大家看了這個故事之後，同樣都是會得到這個安慰。其實這個故事呢，我在我想十幾年前 都已經看過，就是 Yolanda 他們這 個故事啦。今次將它拍成完整的電影版本第一次看，我覺得導演啦、演員啦，甚至乎劇本上面都處理得很好，很容易將個兩夫婦他們所面對的困難透過畫面 去呈現出來。這個故事最觸動我的地方呢，除了說仔仔即有一個這麼神奇的神蹟之外，可以在未經過學習的階段裡面就寫到一些我們人解釋不到的，一些懂得計數又可以寫到這麼流利、這麼流暢的英文。那除了這件事令到我覺得是感動之外呢，更加在個戲裡面呢，其實看到這一對夫婦呢，他要教導這個小朋友的過程裡面遇到很多挫折，很有血有肉。因為我很記得有一句對白說李林恩，他說說即已經絕望到是其實這個仔我當他是寵物，即 他睡得吃得我已經覺得 很安慰了，即是去到一個這麼絕望的階段，但神都沒有放棄這個家庭。所以剛才我看的時候，我心裡面都很大滾動，都覺得這個神蹟真的要好好去即跟身邊的人 去分享。所以拍成這個電影我覺得很好，即有一個叫做製成品出來，可以跟更加多不同的人去 share。 好我覺得個影片是很精彩啦。最精彩的地方其實我覺得是很真實的，因為我想譬如Yolanda 她所表達出來，一開始她對神是不單止是失去信心，甚至他認為他反感，因為為什麼他覺得神是給他這樣的經歷，但是神是一步一步地去改變他的時候，他是很真實的。我覺得不是只是我們看一般聖經故事，是一個真的一個有血有肉真實的故事發生在我們身上，即是我們的身邊的身上，是令到我們引起的共鳴是很真實的。我覺得這個是在一個電影裡面是可以很真實地表達，即是令到我們在任何的環境絕望的環境的時候，我們都是對神我們不應該要失去信心，更加應該是將我們的僅有的信心是交代給神，希望神是帶領我們咯。這個是我最大的共鳴和最大的 感受咯。是的，很震撼原來即是現在這個世代還有神蹟咯，也很感人，因為覺得沒有愛好偉大，但原來上帝的愛呢是更加大。我自己都在教育界，我真的覺得這套的短片
俾到好多嘅家長，當佢哋嘅小朋友可能有學習障礙或者真係自閉症咧，係一個好大嘅盼望咯，係有出路。原來上帝做人真係好公平嚇，我哋會覺得自閉或者有學習障礙係一種缺陷，但係咧其實佢哋好多時候都有好資優、好出色嘅一面咧。喺睇影片嘅過程裏邊，我覺得其實我哋係要去發掘嘅，即係覺得咧都俾我一個好信心，就係我哋一齊要同嗰啲嘅父母咧，去將呢啲有學障嘅小朋友佢哋嘅另外一個上帝做佢哋資優嗰方面嘅才華或者潛質咧，去發掘出嚟咯。發生嘅嘢咧，好多時候我哋都唔知道點解嘅。原來係神有個計劃喺度，譬如好似呢套劇咁樣啦，就係神透過呢個自閉症嘅細路咧，去將佢嘅父母咧，去帶翻去佢嘅身邊做佢嘅工作。睇完咧，我真係好大感受，即係嗰個感觸好大。乜神所揀選咗你去做咧，就佢喺你身上所行嘅神蹟咧，係非常之犀利嘅。尤其是我睇到話 Louis 寫個哥字嗰一下咧，我就眼淚係咁飆出嚟，係嗰個感受真係好深。即係見到佢嘅神蹟喺佢呢個家庭嗰、那個出現咧，揀選咗佢哋，即係神係有佢嗰個作為嘅。即係所以我哋唔好下下去質問神咯。所以我個感受好深。好感人啊！我覺得上帝喺唔同嘅年代都幫緊人，而係我哋自己有冇收埋自己，願唔願意去俾神幫助我哋？我睇完呢套即係《清水變酒》咧，心裏頭覺得好大觸動咧。其實香港都一樣好多嘅家長係有呢啲自閉症嘅小孩子，但佢哋係好孤單、好無助，亦都唔知點樣嚟到揾到嗰個出路。包括有一啲係基督徒嘅父母，所以咧，我覺得真正傳播今次咧拍咗一套係非常之出色嘅呢一個真人真事嘅一個係電影製作啦。你好感動啊！即係我哋一齊咧，即係要嚟到支持幫助咧呢啲係有需要嘅家庭，讓佢哋能夠咧係睇見咧喺絕望裡面係有真正嘅出路同埋盼望。特別咧喺SK 同埋 Yolanda 呢個家庭裡面去睇見咧。神蹟依然是存在，因為我們的上帝是永活的真神。我覺得這套片是非常好的一個製作來的，就是在很多方面都很好，就是不知道怎麼說，對我來說是都很有觸感。如果我要給這套片呢，總其成我可以給五六個金像獎。咁啊，我從呢個嘅人性啦，從呢個嘅製作啦嚇，導演嗰個呢個嘅指導啦，宗教嗰方面嘅信仰嗰方面咧，都真係好能夠表達到呢個嘅真實嘅故事嗰個內容，真係大家自己去睇啦。其實真係非常之值得去觀賞的一條片。